16岁的阿图尔想要报名参军，却因为年龄太小被兵站一口否决。身后的大叔上前一步，坚定地说道：“我是他的父亲，我们俩一同入伍。”征兵军官看了大叔一眼，一把年纪，头发都白了，更加不耐烦地回绝。可当大叔将履历拿出来的时候，军官却慌了，赶紧去请示兵站的最高长官。阿图尔的父亲曾是一名服役15年的老兵，17项荣誉傍身，与上校军衔荣归故里。如此出色的老兵，正是兵站急需的人。最高长官连忙上前握手表示敬意，但他还是很不理解，一位满身荣誉的退伍老兵为什么会带着孩子2次入伍，便随口问了一句：“孩子的母亲会同意吗？”但母亲也正是他们必须参军的原因。阿图尔原本过着十分惬意的生活，青梅竹马的女友，还有一个十分疼爱他的哥哥，每日懒散地趴在母亲怀里，原本可以肆意挥霍的青春，却因为德国人的到来，将一切美好都粉碎了。母亲死在了德国人的枪下，简单举行完葬礼后，便和老邻居相互道别。因为大批的德军即将抵达村庄，这里的人不得不将房屋烧毁，牲口杀掉，举家逃亡。于是父亲便带着兄弟俩决定参军复仇。阿图尔告别女友，投身到严苛的训练中。年迈的父亲劳瓦纳斯便是负责带队的军事长。心高气傲的小伙子们一面幻想着建功立业，一面漫不经心地训练着。没有经过战火洗礼的新兵显然有些亢奋，他们甚至期盼着能早日踏上战场。新兵训练的日子很快结束，随着指挥官做完最后动员，所有士兵仍然觉得游戏终于可以开始，仿佛对面全如待宰的羔羊，等待着他们过去建立功勋。但是很快，战场的残酷就将他们彻底扇醒。泥泞的战壕让寒风格外刺骨，爆炸的声浪会将耳膜击穿，满地的残肢断臂和随时可能失去的生命。劳瓦纳斯捡起一只胳膊，随手扔出战壕，随后下令让所有人插上刺刀，向敌方阵地挺进。厚重的浓雾让人分不清方向，甚至还没看到敌人，身旁的战友就开始相继倒下。许多人没有中弹，却死在了这种窒息感中。前方突然杀声四起，阿图尔也跟着喊了起来。积压已久的恐惧终于通过嘶吼宣泄出来。然而冲到德军阵地，见到真正的敌人后，他却不知所措，呆愣在原地。不经意的转身，一个德军士兵早已伺机许久。